早安，坐好。等一下，哎呀，脚卡住了。我刚就跟阿姨说我外租一只弟弟，然后他就过来了。哦，安卓，刚出新歌，我们来听听看。好大罐的小馒头。Panorama。对不起，耳洞刚刚不知道为什么喷血，然后我现在得清它。欢迎。那你快站吧，我半张卫生纸，好痛。记得消毒的同学会了。谢谢追踪。你现在给我吃那么我都忘记跟他握手了。快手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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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始 OK 这里 OK OK 弟弟很自然吃起来了。你只要这个桶子还没有关啊，然后这样放在这边放空，它就直接往里面吃的那种。对，卫生纸的血味，抱歉。啊，粘在我手上了，沾你的口水啦。我也不知道怎么突然的。如果弟弟跟你，你跟弟弟一样乖是怎样？我那我不乖啊。把手上舔干净了，笨蛋。好痛，我也不知道什么。就这边，你们还记得我之很久很久之前刚打完没多久，我有说我里面有一颗东西吗？然后我现在就是在把那颗东西挤出来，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那一颗然后流血，因为我后面的肉凸出来了。然后我也不知道什么，我现在在就抢救我的耳朵。Coco 嘞 ，Coco 在外面 ，Coco 不喜欢进我房间。还好了，没什么事。我昨天不知道为什么牙齿流血，然后这个血还比这个多。天哪，我血真的流免钱的呢！你看我的耳朵，可以吗？就是它变后面变黑黑的，然后还流血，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牙周病不是，我没有牙周病。就好像我咬到的东西，然后咬太大力这样。好，然后来听。
Puzzles 他们新出的歌，可是我的 KKBOX 在里面耶，没有办法给你们听。我超喜欢无关翅膀，多利多子不是啦，他们把我的皮撕开哦，冰块冰到时候我的血凝固，我的耳棒都穿不过去哦。这是 Puzzles 我们 TP 的乐团 TP Band， 然后新出的专辑，没有，是我后面突然跑出一块肉，我也不好意思。欢迎新朋友蛋曲啊，对啦，没错，我一直讲错，到底为什么啊？我超习惯讲专辑这两个字，我也不知道为什么。Showtime， 好可爱哦！栗子前辈的眼睛真的超大的，裤子哦，好，等一下，哎咻。才耶，哎呀，你们很烦，没关系啊，上次吴婉玲先犯的这个错啦。对，他应该是发言，不然就刚刚扯到。只好去生产，生产个屁！然后前面都不会流血，就是后面我也不知道。分享一个故事，就是在今天上啊，不是通常下班时间很多人都会坐在椅子上睡觉嘛，就有位置的话通常都会补眠这样。不要乱，不要乱宣传，我扁你们了。然后呢，有一次上课我就太累，前一天是睡过头一站而已，就是去上课的时候，因为我需要换车，然后我就睡过头一站，我应该在上一站换，结果睡过头一站也没人叫我这样。然后隔一天的晚上呢，我回家的路上也是坐捷运，然后因为我的路线要搭很远很远嘛，我有跟你们讲这个故事了吗？我有点忘记有没有跟你们讲过这个故事。反正就是，是我的，没有，因为
为穿的校服，你懂吗？很多同一个学校都会在那个换那个地方换车。啊，你突然看到一个人穿着同样的校服，但是一直都在睡觉，然后你一定要在那一站换车，然后也不醒来，通常还是会叫一下的吧。就是以一个人的心来讲，想太多了。反正就是后来隔一天晚上我回家的时候，因为我真的太累，累到没有办法那种，然后坐在椅子上然后睡，然后因为靠边边不是那个类似窗户的地方，不是有一个地方可以就是一个小小这样子，然后这样看着，然后这样我就这样睡，然后睡，反正就很长很长一段路嘛，然后我就想说那就没关系，然后我还带着我的耳机这样，结果呢就听到有一个伯伯说总站了，已经过总站了。我想说蛤，什么已经过总站？结果起来看，哇，我已经坐到我要下车的下一站了。没有，我家太远，没有人会跟我同一个地方。反正就是我已经坐到下一站，我要下车的下一站。然后我就下车，我想说好吧，过一站我那边我也可以坐车回家，也可以走，用走的也是可以。然后呢我就下车回头看，发现不对啊，我要回去的就是不是都会分两个方向吗？像蓝线不是有分什么顶埔跟南港展览馆，然后反正分两个边，然后我要回家的路应该是一这一个地方。然后呢我就下车，发现我的车是往二的方向，是出去的方向，不是回来的方向。那就等一下，所以我是睡到了总站，然后总站再出发，我才醒来的概念呢。我就还怀疑了很久，就回头看，想说为什么感觉边不一样？然后就回头看，我真的睡到总站呢，睡到总站再回来哎。我完全没有醒来过，然后是一个阿伯，一个老老的，也没有说老老的，反正就是就有点上年纪的阿伯，然后就说已经总站了，然后我想说，我就张开眼睛，想说车上怎么都那么少人，这样可能真的刚好在总要到总站了，所以人比较少。结果呢，我直接起来，然后等一下，这是往出发的方向呢。你干嘛看我？而且我连续两天都睡过头。原本没有，第一天是我同学睡过站，第二天是我，第三天还是我，气死我了！你是要睡到什么时候？圣诞节照片是在一只怪兽后面拍的，你是说坐着的照片吗？是在那个恐龙后面拍的，一个恐龙吗？它是恐龙吧？我不知道，那应该是手游之类的。镜子是欣赏那张脸庞，不一样。我也觉得我今天看起来不太一样，但是我说不出来到底是哪里不一样。眼线吗？而且我刘海剪太短，变没上了。拍个人照，不是啊，那个恐龙，我又不会去拍恐龙，你懂吗？我对恐龙没兴趣。
口红，我原本就涂这个啊。虽然我陷入彷徨，还没投降，却因为怪可爱的。强哥，你为什么要弄那么多？弟弟，对，刘海。可是我觉得我眼线也很奇怪，我也不知道什么。坐下，乖宝贝，眼睛张张。尽管泪在淌，虚荣感上脸霜。我怎样啦？接耳朵，欢迎玉超。大家有预购我的生日 T 吗？已经结束了。心中仿佛一幅璀璨的画，黑的明天又升起，照耀远方。这首歌也要一年了吧？12月25日，我记得20哦，是那个什么发专辑对吧？专辑吧，我没有来讲错了吧？哦，对，有这种东西，哎，吹吹啊！当然啊啊，叫什么啊？买半件件邀请你们，好哦，是单曲啊，到底？我去 Google 一下，到底专辑跟单曲差在哪头？你打嗝了，你还要吃？你胖子吗？是。专辑曲目比较多，曲目。可是，不是都有那种？小的附录曲吗？那个也不算在里面吗？哦哦，懂了懂了，哦哦哦，那我之后不可再讲错，因为我每一个我不知道的，我只直接讲说是专辑，超废。最后了，好不好？你再吃下去，你妈妈真的要杀了我。懂了，好吧，我不可以再讲错了。先他一句讲，不会，才不会。我今天用同学的眼影盘，那个亮亮的部分有点不太一样，好吧，你们看不出来。最专情的露露，你看看他。我们来画呢，哪里？弟弟，这边更多呢。等等，等等啊！谢露露。好，你头贴好可爱。耶，人好棒哦！多少？换手，换手，换手，换，好棒。OK， OK， 这里 OK。我有吃过吗？有啊，上次不就吃了吗？彼此的手，我说想要跟他真心祈祷，默默的守候，推开了新世界的门，亲自探索，紧握双手，勇敢承诺，让眼神闪烁。我今天眼睛好像没有那么的凶，但是有点太长。
那繁忙的时光，我一直忘记。有点想睡。大家爱流浪的话，哈哈。一模一样的名字，谁也叫小易啊？哎，没吃了你就给我跑走。随便啦，我不会放你出去的。彼此的手，虽然呼唤陪我重复一半盛开的感动，抬头仰望湛蓝天空，细胞了暖和，拥抱了阔，带不可测。很想缓慢变慢慢放开彼此的手，比曾经的所有全是那么美妙和温柔。妈妈这腿好细。我刚没讲话，有你的歌，大家猜猜听，阿姨的啦。我刚刚没讲，我不能看他的画面吗？现在不是吗？细又美，嗯，很细很美。不要跟他讲，拜托，不要讲，我们剪掉好吗？剪掉。真的，我觉得很尴尬，没关系啊。我的名字好像很少撞名哎，很少人叫佳妮的感觉。感觉，我说感觉。推开世界的门，亲自探索。没有，妈妈还是会相信我。任浩，你输了。剪掉，付钱给小易。我叫小青，前辈多爱他一点就好啦，是不是？抬头仰望湛蓝天空，细胞了暖和，拥抱而阔，大步的走。当微笑花瓣全慢慢松开彼此的手。麻烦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了，我刚刚一看到刚好是他的画面就。求懒人包不用啦，不用啦！我说我要超正。Reset 公演一次给你半年的时间，你还不来看吗？你们这些人之前说要看，然后又不来看，就跟你们讲说等一下，然后你们就说我爆雷，奇怪呢。啊，现在要不要买嘛？你上一辈为什么？为什么被妈妈扁？你想气坏我？哪没有？想睡麦。我说不看你会怎样？没有怎么样。我听见眼睛也关不妥协，出发吧，我不顾一切。嘿，然后你敢不敢来？我就打你，你敢不来吗？噔噔，嘿！如果说不能来，为什么不能来？没钱吗？没关系，请下下。请人好，请青苹果帮你出。
小姐有一次上全员，怎样？怪我喽？牙线仔今天哪里回？棒啊！但是你刚刚说要跟小姨说什么，都爱小姨一点，可以吧？记得还有你在身边，尽管我好久不见，一个人也能够面对，朝各自的终点，各自去冒险，而天空依然连绵同一片。早上起，把回忆丢弃，从往事开始。我最近还有什么很好笑的事情可以想？好像没有。今天有草莓可以吃吗？好像没有。最近就你很好笑，怎样啦？你才好笑嘞！又有吃完没？还没。但最近就是我要跟你们讲一个很好吃的麦片，它是米生，就是米饭的米，然后森林的森，它真的很好吃，然后又很便宜，真的现在很便宜。不到150哦，然后一盒也是蛮便宜，真的很便宜，然后可以去买买看。算了，好难绑哦，我想试着绑看看这种发型。你就是虎王吗？听说你很勇哦，我一个技能就能打死你。一盒多少克？有点忘记了，你们可以上网上官网看一下，它叫米生，我觉得真的很好吃，很推啦，我真的很推。然后我妈还要买她的那个乳清蛋白，牛奶口味的，真的很好喝。现在在赏月，喂，小易，你怎么也学坏了？我们都危险，理想抛开一切，到一次生动的海边，好久的转点，下了车感觉，寒风轻拂过我的侧脸，多一罐路边热咖啡，放进外套口袋里面，我助他体会温暖的滋味，一个剩下我们的世界，其实我不是不懂。你已经是他女朋友，我只看到月亮这两个字。不成熟，怎么样都可以，只要有你，只要在我身旁的是最爱的你。仿佛过去没默契，也一如往昔。今天而已，只要有你，最后就让我当着愚蠢的爱意。带着记忆，统统沉入海底。什么嫦娥姐姐，不好意思。你不用任何语言，静静地陪伴在身边，
即使短短的一天，却比永远更像永远。怎么样都可以只有你。你在干嘛？什么月？你好好讲话哦。什么？你们真的很坏、欸！什么赛亚人看到会变成巨狼？我决定要打你们。对你的那份小心，我这边不知道什么都没办法绑到。赛亚尼，晚安啊，船长。看时间交错，幸福在平行，这份命运早已经注定。你的泪滴。下成大雨要多久才肯放弃？喜欢上一个人的心情，总是苦涩的快不能自已。从那一天起，开始对你的冷漠小心。帮我一组队蛮好，等我一下哦。我没有想要打你们一下，哼。我不会弹，因为我的手太小，一直压到其他的弦。我应该要再更小一点才能好好弹。这个还对我来讲太大，那是我朋友的。
可是这个我手很小吧。其实短短的一天，却比永远更像永远。怎么样都可以，只要有你，只要在我身旁的是最爱的你。仿佛过去连默契也一如往昔，今天而已，只要有你，最后就让我将这愚蠢的爱意，随着呼吸。统沉入海底，怎么样都可以，只要有你，只要一起在沙滩写彼此的名，把梦拉近，看日落，然后我和你，今天而已，只要有你，然后就让我带着专属的记忆，随着黎明飞到朋友欢喜。楼下报警？不会，六海小狗。对啊，谢谢 Andy Jr。 好久没有跳 mini concert， 好想跳 mini concert。 谢谢大家。哎，小星星棒哦。穿着弟弟跳啊？不可以晃晃，要住在这儿。是新朋友吗？哎呦，小星星啊！怀念迷你口，我也是。抓一下衣服，衣服脱出来。你好。如果你渴望被快乐淹没，干什么将一切交给我的旅程，管他星边写信念记星座，跟我走，这里随时无限量提供更多，虽然烦恼依旧想不透，统统抛锚后，今天仍有
活着的角色，就这样让身体好好感受。不喜欢的衣服，倒不是第一次登台表演，竟然会如此不可思议地雀跃，兴高采烈，总习惯压抑自己。好喘，不知道什么，耶、yeah ，不会啦，是因为那个是那个、啊、木头地板，是不巧。不必再妥协，尽情宣泄。来一场 PPP Festival， 嘶吼狂欢 mix 节奏。加油声震耳语如海潮，已经哎呦是这个了、哎、对，被你追上追求，也把喊着名字为他的期盼手，欢迎光临这美妙的时候，这一片璀璨缤纷的宇宙。哎呦呀，幸福到哪一次吧，欺负啊欺负，脑袋排不上用场，旁边上倔强，完全释放。而且平常我们都是分趴唱，然后我现在唱全部 TTP Festival， 掀起狂欢的漩涡，音乐多汹涌，我们声嘶力竭，不疯不休，配旋律摇摆放松，越跳越唱开始空，要喊是会哎，氛围都是他，该怎么寻找活着的线索，就这样让身体好好感受。监视团长他们，正好没有，这是原本的原本的那个、啊，之前台湾没声音，为什么现在有声？不知道、欸，之前有吧，之前地板东西比较多，所以我就没有跳那么开。还有什么？既然点到午后，就午后吧。手牵上手牵上，寂寞没什么好话，一直放任着沮丧，结果也不能怎样，你和他他他各有各自的关卡，一起奋力开怀的唱，让热情飙涨，耶、yeah! 你才星星嘞，呼呼，把伤疤把害怕一些不愿去回想，深呼吸从肚子一下，黑气球吃光，眼看那、啊、眼看那、啊、慢慢慢慢的膨胀，再突然那阵刺破它，享受着爆炸，坠落纵难以言语，可痛的不只是你，每个人总要经历一道道课题，今晚先进行陪我们风格故意，呜呼呼呼呼，呐喊到响彻天边，走不停全部看飞走，决定不停歇，呜呼呼呼呼呼，挥舞高举的宣言，耶耶耶，将会让地里的空气都是飞，耶耶耶，像冒险就像交叉，把力气同时解答，真挚会一如往常，生活总难免委屈，可累的不只是你，连吐槽不了继续，一波波来袭，脑袋先关机，混乱的思绪全删干净，嘿呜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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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呜
泥心。会不知道的是永不着更耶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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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全部听全部跟对调整你不停歇无话无话会无靠去的夜夜夜夜夜将会让你你的空气都准备夜夜夜一种感觉有你有我扛起一切沉重碰碰我都没有看运动会的花絮，还没看第二集，二三都还没看。都不累，还好，习惯了。公园跳那么多手，没办法，一定要就是坚持下去，懂吗？我今天没有睡过站，好不好？那上礼拜的事情。看见你了，喂，是眉毛？嗯，我眉毛永远都这样。
一个是物美。就这样看着月亮，我爱月高挂，忽然不知不觉爬上了窗，那星光被灰树叶的心脏仿佛一幅璀璨的画，嘿，可明天又升起，照耀远方，琴弦张扬，好好做一场属于你的梦想，夕阳小小的沉默往下一片金黄，你要忘平淡慢慢拉长，金色唯美的不像话，也挥一挥手，今天已经要对唱，也即将将一切松绑，重新开始闪亮，当匆忙逼着我赶路变成日常，你不妨给镜子里的他打打最阳大把鼓掌，嘿，请仔细欣赏那张脸庞，从不怕努力的拍打属于你的翅膀，要不要一顶十清明稿，现在啥月亮，你不要懂这梗好吗，陈哥不要懂这梗，想去生日会，生日会大家一定要来啊，没有啊，我只是在说你来了，什么看到月亮喂，当风吹过这一片绿草地，你会知道我爱你，生日会还早吧，应该吧，在宇宙中某一秒的巧合，也许是不同简单的快乐，这美好的世界模仿之下，其实每一天每天是你那么生气，那么生气，我给你吃那么多饼干你不生气，气死我，我把你抱起来，这一刻忽然发现了自己有一种专属我的奇迹，就算命运阵阵缓缓的风守护着我不停息，生气啊、哦、啊，生气啊、哦、哎喂喂，草地上的我发呆并不过分，安心的躺着，放心的翻滚，无数的红线将我们都连接了，每个人每颗心都被缠着，恋爱是美丽的精彩的绚烂的最珍贵时刻，因为爱强大的让我相信，这瞬间就是爱的奇迹，当风吹过这一片绿草地，你会知道我爱你，
个掉毛的数量。下去，好热、哦。嗯，要开风风。开风风给你吹。但是可以吹送我的圣诞礼物。先拿袋子。对不起，宝贝。等一下，坐着看荧幕，我可以现在看啊。哎，刚刚也可以晚上唱歌唱，唱歌唱。下一次我们是礼拜日的早场，五场才对。所以是可以跳着唱，但是是我最后一场十五岁的公演的。哦哦，完蛋咯，我最后一场公演，十五岁最后一场的表演，虽然早场，坐下啦。坐。一个月看不到琪琪了，我可以看你打，还有今年一场，十二点八点下去打。我变那么乖了，你们都说坐下了，我还能怎样吗？哦，手机差点掉下去。等一下呀！桜の歌が待ちに流れ。谢谢。最后一场要谁去？好可爱哦！谢谢夏夏。夏夏给你点一首歌，让你鼓掌的时候可以听。出口じゃなく入口だろう。友よ、それぞれの道進むだけだ。さよならを言うな。またすぐに会える。輝いまま。又要被骂了。夏夏很喜欢365耶，那我们唱365好了。有365的那个吗？乐团版本没有，不会唱乐团版本。唱一首釜山人，釜山人什么意思？我的乐团版本在我这只手机里面，可是我现在直播我没办法播啊。强哥，你只要有来看我 Daisy， 我就帮你跟肉肉告白。清唱，
清晨抬起头仰望着天空，悄悄在心底许下了愿望，微笑会让每天变得更晴朗，点亮最温暖的心房。偶尔也会下起狂风暴雨，眼泪也曾模糊你眼眶。别彷徨，就算一切不再如你所想，向前奔跑，别回望。有个梦在我心里收藏，某一天我会自由绽放，做想做的事情，变喜欢的模样，追着风，不为所有阻挡。人生它就像纸飞机，承载不愿望，不问来时方向，不惧眼前难题，在风中拼尽全力，朝着向往的前方。别在云中穿行，满载你的自信，看远方的风景，这点方法都不在意，是希望也是我前进的推动力，是吗？我来找一下歌词啊，确定一下。哦，这边。下起狂风暴雨，眼泪也曾。哦，我看到，我看一下。人生它就像纸飞机，承载不愿望，不问来时方向，不惧眼前难题，在风中拼尽全力，朝着向往的前方。别在意距离，要勇敢追寻，怎样去远行，最终要降落在哪里，这才是这一路最重要的意义。遵循自己内心的想法，365天不停飞行。可是我不会唱少年啊，我听看看，搞不好我会唱出忘记歌名。哦，这首还是其实只是你想要听，然后你说是夏夏想要听的。哎，算了，也没办法说什么，他都不在。他说的，好好。关心不爱自己变得快乐，放心自由，天生会变得不错，每次走过都是一次收获，还等什么对的选择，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爱情还谎话，走在脚下其实并不复杂，只要你愿意是你呀。还想问什么？我就说我的那个 TP 的，就是 Puzzle 他们的音乐在我的手机里面。我还是从前那个少年，没有一丝丝改变，时间只不过是考验，种在心中信念丝毫未减，眼前这个少年还是最初那张脸，眼前再多艰难不决绝，So never, never give up like a fire。 这下好一点。你要撤去哪？陈哥不可以撤。幻想会让自己变得快乐，放一支支天气就会变得不错，每次走过都是一种收获，还能什么对的选择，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别再跟谁谎话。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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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
是你啊。是从前那个少年，没有一丝丝改变。时间只不过是考验，总在心中信念丝毫未变。眼前这个少年，还是最初那张脸。人生再多艰险，不退却。So never never give up like a fire。是从前那个少年，没有一丝丝改变。时间只不过是考验，装在心中信念丝毫未变。眼前这个少年，还是最初那张脸。变迁再多艰险，不退却。So ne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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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ire。没有。我怀疑，没关系啊，反正我也没事，就唱吧。就算是你们想点，你曾不知道我因为你而煎熬，心碎过的每一分每一秒，你曾不知道。像有别人的味道，你说我想太多，自寻烦恼。你说轻轻吻我的嘴角，我也但愿我能够忘掉。我看到你和他正在燃烧，他在你怀中徘徊大笑。我希望是我看错了，可是你却沉默了。我觉得他的 rap 没有到很好。你的太多事我都不知道，觉得自己真的很可笑。我现在念经，对不起。虽然我很喜欢这个歌手，但是他的 rap 没有到很好。你曾不知道爱多么重要。我再跳好不好？我不会唱，但是我可以读。人好在挖什么？就是我刚刚拿吸血的卫生纸，我不敢把吸血的卫生纸直接丢在我的。直接丢在我的这边。没有，我刚前面耳朵爆血啊，就是耳洞部分，我的血凝固，然后把我的耳棒粘住。我想把那个血块抠掉，怎么办？
他没有在流，他凝固了。但他就是出了一块肉在那边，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有擦药啦，你的车还好啦，那只是结痂。那时候也是刮到自己的手，然后这边就少一块肉，你有看到一点，这边少一块肉是凹下去的。哎，我这个人呢，就是痛到不怕。哎，我已经一小时哎，可以准备下播了。你超过一小时都没发现。传传诗诗呀呀咪呀呀，手贱，长出来的肉可以不用对啊，所以我没有抠它啦。我每次要抠几家都会刚好被看到，然后就被打。上一次被打是谁啊？哦，上一次不是被打，上一次被念。你们应该知道谁，不会就抠了？你在抠，再给我抠。看世界都是短暂的。我没有说是谁哦，搞不好是诗雅。那我再听听，不可以。不要污蔑诗雅。这俩人好吧，他这人超好，不知道该怎么讲好。妈妈也很好啦，大家都很好啦，对吧？刚讲他的开播哎，我爱诗雅，你可以跟他讲这一句，我爱诗雅。以前都很瘦那个，你说我吗？我以前腿蛮粗的哦。皮呀！哎，我好像有被他唱过屁了，超好笑。好啦，我边念念榜好吗？我念榜了。那小猪鞭炮吗？不要问了，谢谢清明馆。第十三名詹明丽，第十二名冰城新鲜柠檬，第十一名青苹果，第十名人豪，第九名阿 Kira， 第八名朱里恩，第七名小星星，第六名艾文，第五名傅伟，第四名露露。哎，露露你超坏，这是什么大头照啊？第三名露露一下，第二名 Andy J， 他第一次来看我，然后就那么多，太棒了吧？第一名虾虾。上次我在唱歌，然后我姐就叫我唱这首。我可以直接跳副歌吗？我慢慢的听雪落下的声音，闭着眼睛幻想他不会停，你没办法靠近，却不是太薄情，只是贪恋窗外好风景。我慢慢的品雪落下的声音，仿佛是你贴着我脚轻轻睁开了眼睛，
漫天的雪无情，谁来陪这一生好光景。关了关了要关了，十九八七六累积对不起，好学累积潜力，那眼睛还会笑这样。然后那个牙齿要超整齐。刚好要结束，拜拜，拜拜，各位拜拜。哒哒哒哒哒。谁来陪这一生？拜拜。好光景。大家晚安，要梦到我哟。晚安。